开饭。今天吃鸡杂面，这个碗是不是有点大了？好吃，酸辣生姜。冬吃萝卜，夏吃姜，不找医生开药方。
烂炒拌粉那个。我这个裹了一遍开水，然后它就比较黏和。姐妹们，如果想吃那种爽滑一点，就是煮熟了之后裹一遍凉水就可以了。它这个里面调料非常足，花生米、这些腌菜、萝卜干都是自带的。南昌拌粉米粉冷水小锅煮，煮得快只能加冻焖2分钟。